倒掉，倒掉，不，倒掉，倒掉。谢谢你，大雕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小白啦。今天日哈，我们来上这个麦苦赖夫啊，猫族生存。在上一回呢，我们呜、哦，谢谢，谢谢你，大雕，谢谢。我可以多看一点大雕吗？可以，但是拜托不要丢下来，求你，求你，求你，大雕，大雕，不要丢下来，拜托。它很像那个轰炸机，它会把那个苦力怕叼起来，然后会丢到某些地方，然后让它自爆。我们可以按下我们的 Y 啊，其实可以就可以看到我们究竟见过哪些怪物。像我们有看过这个嘛，这一只是克绍斯，既聋又瞎，他们其实听不到，他们用嘴巴藏空气，对震动震动很敏感。OK， 禽类是大雕，刚刚遇到了大雕，我看一下哦。这种生物可以招为宠物，需要禽类的款待。这种生物可以成为坐骑。我们的精灵它可以它可以在周围产生恢复的能量，而且还可以跟水元素和宙斯盾融合，会创造出强大的仙女。但是我们现在目前只遇到一种仙女，我们的知识点数不够，所以我们还不能召唤她，而且外加我们没有召唤的魔杖。对，伊利特夫就是那个该死的小鬼，那个小鬼真的是很烦，我们就不用介绍，基本上他就是个坏蛋。然后他这个只是我们的蛇颈龙嘛，他是和平的，然后血量比较高，但是好像也没有什么特别的。那既然我们都已经熟知这些知识了，我们今天呢就因为食物也多了，我们今天就我记得刚刚有一只安德在我附近闲逛，我想砍了他。我现在已经吃饱了，所以那只安德在哪里 ？Miss me？ 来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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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呜呼！呜哇哇哇！等一下，好痛，好痛！我觉得我好丢脸，我觉得我很逊，我觉得我真的是觉得我太异想天开了，我真的是太异想天开了。不会，抱歉，抱歉，抱歉。来，碎碎，他要掉珍珠吗？没有，但是他有掉什么？中介者之灵，中介者之灵可以干嘛？中介者之剑可以做钻，中介者之剑，它可以哦，它右键可以丢出一个中介珍珠，哎，好猛哦！啊，这个收藏起来啊，我们收藏起来，这个好，这个好。水是水精灵，你在这儿，嗨，好痛啊！哦，它生气了，生气，它放它单挑，掉了吗？有掉吗？还是没掉，怎么那么难掉？哦，他直接放下哦！我，谢谢谢谢精灵，谢谢精灵，你又出现了！精灵真的对我好好哦，谢谢精灵，你每次都会照顾我，几乎每一次你都会出现。我要再惹他一次生气。对对对，精灵，这次我要跟你一起战斗，好不好？他来了，精灵，有精灵的加持，我才不会怕嘞！哇塞，这个精灵超补，大奶妈，谢谢谢谢奶妈，谢谢奶妈。哦，好赞哦，好舒服，走开啦！你没有看到我们已经在一起了吗？完了，是死神，这个死神没有很强，但还好，这个死神没有很强，它是有点像是当你杀了太多怪之后，它会偷偷跑出来的东西。这个是什么？充满充能的元素能量球，可以从发射器发射或者潜行时被丢出。我可以射吗？我真的扔住了，所以我现在只差铁矿，大嘴虎，大嘴鹅，闪电鸟，金雕大嘴鹅，我不知道它会咬我吗？不会吧，它们应该说是自然生。我们去认识一下它们。Hello， 看一下，有了，认识一下大雕，认识一下大雕。你们两个在干嘛？我不想看到新物种哦，你们两个不要叠在一起哦，唔贪哦。OK， 好，哇哦，水精灵，水元素，啊，不是它丢水怎么会痛啊？你是在水里面给我加石头是不是、啊、？OK， 我拿到它了。我现在是个水使者，水玩家，我是个花水专家，谢谢大家这样称呼我，谢谢，我知道我已经是个名副其实的水玩家了啊！圈圈，找到你了，我来了，真的好补，蛇颈龙的肉只要吃一片就可以补四个鸡腿棒棒，超舒服，谢谢，再度感谢我们的鸡腿棒棒赞助始祖蛇颈龙，看一下他们有没有什么箱子可以收，可以啊，这边有洞，这是洞窟吗？是，他的洞窟，你看，找房子送洞窟，你看多棒！如果你们以后啊买房子的时候买到这种的，没问题啦，好不好？这个十块，直接十块。我哪我感应到宙斯盾了，有了，我看到宙斯盾了。你学我你可以，你怎么这么没有艺术气息啊？
应该来点。哎，等等等等等等，我发现一件事情，他几乎全套，他几乎快全套，哎，好可爱哦！我突然觉得真的好可爱哦。他那是等级三的宙斯盾吗？对对对，黑暗宙斯盾。我要怎么认识黑暗宙斯盾？靠近他有用吗？还是这样其实就已经算是有认识到他了？我想看一下我有没有认识到他，我想要认识他。他算是不死啊？不对，小鬼元素。哎，不对哦，仆从。哎，等等等等，刚看到元素啦，宙斯盾。哎，我只有 normal 哎，还是我要摸他？可是我怕他摸了他会打我。啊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啦，对不起，我只想要认识你嘛。啊，你就不理我，我没有办法，我只好动手啊。哎，没有 ，OK OK， 他们把我赶走，他们其实可能原谅我啦，我觉得我还小，年纪轻轻不懂事，好不好？你们这里的洞窟该不会等一下走到一半？哎，有铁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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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谢啦，谢谢，有铁，有铁，正缺呢，正缺呢，开心，开心。他什么？哦、他不要理他，就不要理他，就是不要理他就没事。对了，他是一个不用。不用去碰他，就不会自己来接近主动找我的人。我、哦、干，靠腰，吓死我！好烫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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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烫！我要死了，我要死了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宙斯盾，宙斯盾，村庄的英雄 ！Oh my god！Oh my god！Oh my god！Stop！ 对对对，打他！哦，哦，哦，吓死我了！哦，心脏差点跳出来 ！Holy shit！哦、好可怕哦！谢谢你们，谢谢，谢谢你们，谢谢我由衷的尊重你们。来，谢谢。请问这里有啊？完了，这里是死路。哦哦哦哦哦！拜，抱歉抱歉，我走啊，好痛！我就知道你老早就想对我后面进行攻击了，对吧？啊，我的屁股就是这样子，这么的诱惑你，是不是？我的屁股的形状是人家计算出来的最完美曲线的屁股，这种屁股难得一见，拜托，想看的可以留言下面告诉我，或者是你觉得。你的屁股比我好，来来po照片 PK 啊！不要不要开玩笑了，会被编。哎哎哎哎哎哎！不玩，我发现这里怪物真的有够多，我要啊大雕，嗨大雕啊大雕，不要大雕大雕啊啊！抱歉了大雕，抱歉了大雕，我都不知道你会弄我哎、欸，我以为大雕人啊啊 ！Stop stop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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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stop！ 你们不要再射了，哎哎。哎、欸，完了！感知，恶心，恶心！哇，黑色火焰！感知是一只也是死亡之后会有几率出现的妖怪，然后它的能力就是会让你陷入一片黑暗，然后攻击你。对，它其实基本上也是一个蛮恶心的东西，但是尤其是在晚上，我真的是不晓得我这支影片到底要吓到多少人。对不起啊，对不起啊，但是好刺激啊，好好赞啊！哇！哦，玩的好痛！我现在求不得，力气很大，不要大雕，不要不要大雕。大雕不大雕，大雕，谢谢你大雕，你又再次让我感受到什么叫做霸凌，谢谢谢谢。哎，洞窟洞窟，先撤了各位，先撤了先撤了啊！哦哦哦 ，finally finally， 我终于可以有一个片刻的安宁了，你知道吗？终于，虽然盖得很丑，但是没有关系啊，这是感知的杆哎、欸，这东西非常有嚼劲儿。哦、可以挤出一团火球，魔力100，好可怕！我先放着啊，不管，我先放着啊，我不管，我不管，我不管你多有嚼劲儿，我依旧是觉得很可怕啊，可怕可怕的东西，我们还是不要多提啊。我们先在这里好好的挖个矿啊，放松一下。他们在外面等我，救命哦！我之前我第一集说什么？我第一集说这个生存其实就是。感觉大家都很坏，但其实大家没有很坏，是我自己把他们想得太坏。但我现在发现，我就要重生了，我就要重生。这个那些怪，我觉得他们很坏，他们是真的很坏，他们很凶，他们会让你伤心。你前面想，你知道他们前面就对你那，那个感觉好像也没有要欺负你啊什么的，其实都是啊啊！哦哟，挖到了啦，走开啦！哦哟，吓到了啦！哦哟。哦，我可怜的小心脏哦，小心脏哦！哎、欸，他的头上是脑袋，我要你的脑袋。谁？谁？什么声音？我脑袋啊，我带脑袋啊！哎、欸，脑袋，你们看我的脑袋，看到了吗？这是我脑袋。我 Big Brain 超聪明的，智商200。我怎么听到那个？可怕的呼喊声，我应该继续前进吗？
没有煤炭了。哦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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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！Go back, go back, go back！ 我要休息一下，我要休息一下。我觉得我今天已经被吓够了，我真的觉得我今天已经被吓够了，我真的觉得我在玩真人版恐怖 Minecraft 游戏，真的，我真的觉得我被吓够了，真的，我觉得哦 ，Holy，Holy，Holy，Oh my God， 我不知道该怎么形容，我真的觉得我现在火力很差，但是我又必须要想办法下去挖东西，这是一种虐待，你知道吗？这是一种虐待，所以我决定在这里休息，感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回再见，救命哦，好恐怖哦，拜拜。